嗨，大家好，我是渊仁。那玉信医疗其实已经在这个领域做 AI 医疗做了6、7年，然后我们去年终于通过 FDA，然后也在台湾跟美国好几个医学中心 launch 我们的这个 AI 呼吸监测的产品。那针对今天这个智慧手术房的应用啊，其实像大家看到许许多多的微创手术，跟现在一些更轻微侵入的手术，都有一个关键的服务人员在它的背后，叫做麻醉科医师。这个麻醉科医师呢，他做的工作很单纯，就想去了解你现在是不是有在呼吸，你现在心跳是不是正常，你现在血压是不是有足够的压力把这些血打到你身体的各处，你的神经活动是不是正常，让你可以缓缓的睡去，稳稳的执行手术，然后再醒来。但是在这个过程中呢，这种不插管的麻醉手术啊，例如说大家做的无痛胃镜大肠镜，或是常常听到在医美诊所有一些意外的发生，这都是因为我们的呼吸监测其实现在没有一个好用的工具。大家听到你要知道你要了解病人的呼吸，通常会怎么做？医生会拿起他的听诊器，然后放在病人的胸口上，去听他是不是真的有那么一口呼吸。但是手术像这种达文西手术，动不动就要做个好几个小时，你要一个麻醉科医师坐在旁边听这个手术，听2、3个小时，这个合理吗？当然不合理。所以我们的产品呢，其实就是针对像这样子的麻醉需求，来把需要专业医疗人员，像是这种麻醉科医师或是麻醉护理师，他才能执行的这个呼吸监测，变成一个自动化的服务。它的问题在解决层面，就是我刚刚说的，这些手术麻醉很重要，背后的这个人呢，麻醉科医师，他是需要经过许多年的训练，了解病人的 vital sign， 了解病人他的呼吸道阻塞的状况，甚至去做一些呼吸道摆位，让这个手术顺顺利利，直到病人醒来，让病人稳稳的醒来，就是麻醉科医师重要的天职，并不是让你睡觉而已。在这样子的情况下，如果你人力不够，像台湾有170万次的手术麻醉，但是只有800个职业的麻醉科医师，这样子到底要怎么样去给病人一个好的照护呢？常常你就需要很劳累的去做这些各式各样的处理，所以这时候 AI 的科技刚好就能跳进来。当医师需要做连续监测，当这些护理师需要及时的知道病人的呼吸道状况的时候呢，其实就可以透过我们的 AI 听诊服务来帮他做一个及时的监测，减低这种延误诊断啊，减低这种额外的医疗支出。而玉信做的事情呢，其实就跟很多的软体公司一样，这个 Google Map 啊，大家其实常常都会看到 Google Map， 一打开就用。可是，在没有 Google Map 的时期，大家都早就有地图啦，电子地图查地点也不是今天才有。可是 Google 就把一个一个街景，用它的车一张一张的拍下来，真的去把这个路线开出来，让这个东西电子化给记录下来。玉信也是一样，我们从2019年开始，就透过专业的医师、呼吸治疗师，一步一步的在手术房、在呼吸加护病房、在一般的呼吸病房、在病房，还有病人的家里，去记录这个呼吸的声音，而且去把它一笔一笔标记出来。截至目前为止，我们总共标了280万笔的呼吸声音，而且都是靠人真的用耳朵一帧一帧的去听，然后把它标记下来。把地图给电子化，把街景电子化之后 ，Google 提出了这个 Google Map， 让大家可以很方便的去导航。而我们玉信提供的第一个手术房的服务就是我们的 Air Mode。Air Mode 在手术麻醉的应用，大家可以在旁边参观。在我们的booth就在大家现在看得到的左边这里，它其实就是把听诊器给智慧化，让听诊器收到的声音可以把手术中的杂音，其实大家不要小看手术器械的声音，这个达文西之厉害，它没有什么声音，可是真正在手术房里面，抽吸的声音、电烧刀的声音，各式各样的噪音，让你的听诊变得很受干扰。所以一般如果你只是贴个麦克风，放个蓝牙的听诊器在那边，常常受到干扰。玉信在这里从第一天就是要做手术房里面的这个麻醉呼吸监测的设备，所以我们一直都是有线的，而且有隔离，可以让电烧刀的时候这一台机器还是可以正常的运作，
同时我们可以把那些声音抗噪掉。那 FDA 也问我们啦，那你做抗噪，那你怎么确保病人的这些声音是保留下来的呢？这时候刚刚提到的这280万笔的呼吸音标注就扮演了关键的地位。我们的这个抗噪模型呢，就是由这个医生们去标记出来的这个呼吸声音所打造，所以我们才可以在手术房里面用。那你看 Google Map 出来已经20几年了，现在甚至还衍生出像 Waymo， 像就是各式各样的服务，我们也是一样。今天在最后还会跟大家介绍预信的服务，除了在智慧手术房应用以外，我们甚至还走入家中帮大家监测呼吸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所以总结来讲，今天要讲的东西很单纯，预信的设备可以做早期警示、早期诊断、及时的警示，还有在家中做长期的追踪跟很灵敏的侦测。目前我们有产品的领域大概就是手术麻醉跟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但是现在还有许多的国际大学在跟我们合作，例如说像Irvine 这边的 Edward Life Science 在跟我们合作这个结构化心病的一些新 heart murmur 的声音。这个大家在洗肾瘘管方面都有一些阻塞的情形，护理师都会卫教你说，你去听一下是不是有阻塞。那基本上我们就把这个声音可视化播出来，让你知道它有没有阻塞。那我们在就是麻州总医院这里呢，有跟他们的这个 Interstitial Lung Disease Collaborative， 就是这个间质化肺病的学会合作，去侦测非常微小的，就是这个 fine crackle 的声音，让大家可以及早的知道这些肺间质化的问题。那到底刚刚讲了那么久，产品到底长什么样子啊？其实很单纯，我们就是一个电子听诊器，它有它的听诊贴片贴在病人身上，还有一个就是 APP 可以来去监测病人的呼吸。这样子的东西呢，实际用起来就像这样，在手术麻醉的时候有麻醉机，有生理监测仪，还有我们的 AirMod。OK， 我们应用的领域其实也蛮广的，从现在在北美是有法规规定的，在牙科麻醉的时候，你看麻醉医师他就要带着一个听诊器，这多痛苦啊！旁边在钻牙，他还要带着一个听诊器在那边听病人的呼吸声音。那这就是我们的 AirMod。这个现在在加州，因为有一个年轻的小朋友，他在2016年的时候，6岁的健康小孩，完全没有任何病史，就因为手术麻醉而过世。那也就是因为这样，现在加州已经是有法令去明定，这种 moderate sedation 一定要去做听诊。那因为现在其他的设备都有一些 deficiency， 我们的东西是一个比较稳定而且可靠的产品。那我们在像大家常听到的医美的意外事件里面也有一些帮助。那我们现在主要的产品其实是在无痛微镜大肠镜里面来守护大家的健康。那我们做的也很简单，侦测你是不是有正常的呼吸，白色的框就是吸气，没有线就是没有呼吸。而且因为我们有很好的抗噪，所以可以在保留呼吸道阻塞音的同时，又可以把外界的声音全部都抗噪掉。那当然这个东西药证是一定要的。我们现在在台湾其实有3个产品，一个叫做 AirMod 是我们的软体，然后正音电子听诊器跟这个听诊器的专用胶片。这个专用胶片呢，也是在台湾是有一个卫署合可字号的，而我们的这些自费服务呢，就是绑定了这样子的一个专用胶片。在这里呢，其实这东西也是一个还不错的赚钱生意。对于科部来说，科部可以针对每个病患去收一个自费码，然后同时呢，这其实还是为了保险省钱哦。这些东西呢，都是可以被保险所给付。那正如同我刚刚所说的，其实在北美、加州跟德州，它现在都已经改变了它的法案，听诊已经变成列在法条上面重要的一个项目，它都已经变成法条的第1项，一定要去执行这个听诊的行为，才可以做 moderate sedation。那我们的产品呢，除了在科技上是有创新以外，我们公司也有非常多的临床人员，所以我们有做完整的临床试验，在台湾的马偕、恩主公，还有这个国泰医院来进行我们的临床试验。我们已经比国际大厂每吨力的呼吸监测仪还要来得准，而且我们的反应速率，因为我们是听诊，它是去量测二氧化碳，它还比我们慢16秒。这16秒其实是关键的16秒，因为你的呼吸，如果你阻塞了没有发现，到
真正低血氧其实只要1分半，那你晚了半分钟，你能处理的机会就晚了许多。那基本上刚刚讲的都是智慧手术病人安全的照顾，我们呢也因为在不呼吸事件监测的蛮准的，所以开始就有我们的伙伴厂商来问我们说，那你能不能做睡眠的监测？睡眠的监测现在虽然有 Apple Watch 去侦测你睡觉的障碍，可是 Apple Watch 没办法量你有没有呼吸啊，它只能知道你的胸廓起伏这些呼吸的活动。当你真的是阻塞型的呼吸中止症，还是得回到医院去做这个所谓的呼吸检查。这个呼吸检查的东西是什么呢？如果你有像我这样子肥胖的身材，就会或是很多台湾的人都有鼻炎的问题，就会有鼻腔的这个阻塞，或是整个呼吸道有可能，例如说你舌头后倒啊、下颚退缩，都会有一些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以往来说，你得进到手术房，暗暗的手术房里面，让麻醉科医师让你睡着，去做一个所谓的睡眠的内视镜。那我们就是透过睡眠内视镜的影像，跟病人的打呼声结合，其实这也都是还是呼吸音的范畴。这两个东西结合在一起以后，用 AI 去辨识到底病人是什么地方堵住，那我们就可以一样用同样的设备带回家去监测，然后在线上马上得到回馈。这东西呢，其实也很简单，在睡觉的时候夹着一个血氧夹，贴好我们的呼吸监测仪，看到3个数字：心跳、血氧还有呼吸速率，你就可以去睡。睡完1晚以后呢，我们就可以产生上面这样子的呼吸监测的报告。那这样子呼吸监测的报告，这个就是我自己没有病人隐私的问题。当我带着 CPAP 的时候，这个 AHI 是一个7.29次，我们的报告就完整呈现。可是大家都知道，大家都是一般人啊，这个报告完全看不懂，所以我们的服务呢，就串接现在很有名的 Cloud AI， 来把这样子的一个报告转译成这样子一段文字，告诉你说，原来你有带 CPAP 治疗，那你的状况好像比较好哦，你的血氧降低指数也比较少。如果你没有带的话，就像这样，你看这个 AHI 指数就到25点多，而且它没有使用 CPAP 的时候有这个明显的呼吸睡眠障碍的问题。那建议你应该要回诊，而且积极的使用这个就是 CPAP 这样子的东西。所以其实AI 的呼吸音监测，它其实可以应用的领域很广，而且在你的呼吸道能产生的症状，就像是我们在做光学切片一样，透过声音的不同、组织振动的不同，你可以了解到很多事情。那这也是我们在这个领域里面做了7年之久，然后慢慢发现有许多人都想要来使用这样子的服务。好，今天大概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